院长，我发现一件不对劲的事。什么事？我刚才去洗手间，发现隔间里有异常痕迹，像是有人用过，但没看到人出来。然后呢，我发现那不是我拉的。院长，你是不是占了我的坑？而且你今天拉的味道和以前也不一样。我万万没想到，上个厕所这差点穿帮了。不对，你不是院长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没理会这个疯子，而是绕开对方，头也不回地消失在走廊尽头。有古怪，得告诉苏姐姐。1个小时前，我穿越了，醒来时看到有个和我一样的人，随后那人化为点点星光汇聚到我脑袋里。这具身体也叫曹征，江海首富的弃子。1年前，母亲被曹家私生子害死，亲爹还把她送进精神病院，但这所精神病院竟是母亲唯一的隐藏产业。唯一知道这个秘密的人叫苏姐，平时由她打理医院，可终究还是没苟住。兄弟，既然我成了你，这仇我会帮你报的。恭喜宿主重生归来，您继承了一个落魄魔宗，身份为老祖。通过扩建魔宗、招收护法、扬名立威、契约或收徒等行为，并可获得封神值。封神值每累积100点，可进行1次词表抽奖。初始封神值50月弟子将自动为开启幻想成真，并对宿主绝对忠诚，系统言听计从。没想到看了那么多小说，这次终于轮到自己。但是重生魔宗老祖，院长，你昨晚是不是偷吃烧烤了？辣死6号了！等等，系统说我继承了落魄魔宗，可这里是精神病院，莫不是系统把精神病院当成魔宗了？如果这样，那扩建魔宗就是扩建精神病院的基础设施，护法就是护工，封魔弟子就是这里的精神病。对上了，真是天不生我曹大丞相，万古精神病院如黑夜呀！而且精神病院最不缺的就是神经病，尤其是3号，整天拿塑料玩具刀在院子里比划，总幻想自己是刀神转世。6号自认福尔摩斯，连屎的味道都要分析。9号更狂，自封股神，天天拿扑克牌当 K 线图研究。如果这些人的幻想皆可成真，那还得了，要起飞啊！不过这些都只是猜想，得赶紧验证一下。院长，刚接到通知，法院责令明日下午5点前偿还江海银行98万钱款。98万，还真够落魄的。除了这儿还有什么？还有还不上地皮就归别人。目前我们账上只有12万了，其他的都被你转给了你女朋友。唉，还真是天崩开局啊！这个就不用提醒了，我心里有数。你有数就行。程程，这位是江海著名企业家张总，人家说了，想买下我们这儿的地皮，价格我都谈好了，足足300万啊！来得正好，我还愁着该怎么去找你呢。柳晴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老子说了要卖这块地吗？你倒好，还谈起价了。曹征，你凶我！行，小兄弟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不谈了。无非是想抬高价格而已。小子，在我面前演，你还嫩点儿。你是谁？吾乃刀神，何人让我清修？什么刀神？哪里凉快哪里待去，别在这碍眼。张总，这人就是个疯子，不碍事的，别跟他一般见识。您再给点耐心，我一定说服我男朋友。看来柳晴绝对拿到不少的好处费，否则以她的性格，绝不会如此卖力。
发现极度封魔天才，是否消耗50封神值契约？陈一刀，难道他就是系统说的极度魔天才？契约成功，契约首位天才获得封神值+2，获得新手礼包词条抽奖成1，封魔诀姓名陈一刀，魔宗代号3，幻想专精领域刀神20分100，当前词条抽奖成1。契约一个陈一刀就要花50，系统你丫真黑！程程，你还不快点给张总道个歉？人家这是来帮我们的。帮我300万，柳晴，你这是真的在帮我吗？晨晨，你怎么能这么说？那边不都下通知了吗？你再不卖地，是想等着拍卖？如果真到那一步，你恐怕1分钱都拿不到。哼。张总是吧？你要走又不走，在这演什么欲擒故纵？你简直……简直什么？张总，咱们就别绕弯子了。我要没猜错的话，你是曹家那条野狗派来的吧？什么曹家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知道。我很好奇，你到底给了柳晴多少好处费，才让她不遗余力出卖我？我是你女朋友，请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柳晴，你帮外人来坑我，还有脸说是我女朋友？哼哼，行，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我也不装了。没错，我就是曹总派来的。曹总说了，这地你卖也得卖，不卖也得卖。如今事情发展到这一步，撕破脸也好。反正曹成这个怂包，从小到大就没硬气过。程程300万够多了，难道你非要？你敢打我？不好意思，手没控制住。曹成，我跟你拼了！跟我拼，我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？告诉你柳晴，你从我这儿拿走的东西，我都有录像。张总，你回去告诉那条野狗，这块地老子不卖，如果他真想要，让他过来，或许我可以考虑一下。哼，那我便等着看你拿什么还那98万，你就等着拍卖吧。起开点，你这个小子，还偷听我们说话！站住！怎么了，曹成？想干嘛？当然是让你从我这里拿走的东西都吐出来。想都别想！曹成，你要这样，别怪我告诉曹家你今天的做的业。曹成，我劝你识相点。哦，不给是吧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这是在拍电影吗？疯子，你是疯！大叔，你为什么要躺地上？你是在膜拜我吗？还是觉得我太帅了？又或者觉你是派来的间谍？
柳青，啥也别说了，按人家说的做。曹成，你手机看一下到了没？获得封神值+10，恐惧、敬畏均可转化为封神值。这都行，那以后带刀神出去溜一团，岂不是刷分如喝水？程程，张总给了我好处费，加上之前的全给你了。50万好处费，那条野狗真舍得下血本啊！行，二位，慢走不送。走，我马上走，我马上走。二位慢点儿，小心地上有水。陈一刀拜见老祖。别，叫老祖太中艳了，叫院长。是，老祖院长，院长就行。得，爱叫啥叫啥吧，自己没必要跟个疯子较劲，否则迟早成疯子。是，院长老祖。下一个契约者，就是那个时常幻想自己是古神的9号。系统开始抽奖，获得词语双倍经验。也行吧，待会儿出去的时候可以多耗点封神值。3号刚才那一刀，着实有点骇人听闻了，那种令人窒息的刀气，这要是带出去，这家伙不会见人就刀吧？3号，我问你，1+1等于多少？在我眼里，等于0。本神刀下1刀加1刀，2刀化灰烬，自然等于0。这他喵有道理。这逻辑好像哪里不对，又好像都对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拆楼呢？院长，3号，你们来的正好。经过研究发现，我误会院长您了。6号大聪明，你是不是有多动症啊？发现天才，幻想专镜，极度推理。极度推理，极度古神，请问是否消耗40封神值契约？系统，能不能先赊个账？3号，把9号给我带走。3号，你这是干啥？院长有令，带你走。带我去哪儿，老三啊？你我乃同窗，可不能这样对我！求你了，我是古神，我能看穿前世今生，你要抓我去投胎，好歹让我把这辈子的事交代清楚啊！屁股神，股神，股票的股，不是屁股，你听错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耳朵睡觉呢。不管你说什么，院长老祖要带你走。你听我说，我能修改命运，真的。只要你放我一马，我帮你改命，让你下辈子投胎到帝王家。你也说了，你是屁股神，修什么命运？而且，你以为我有精神病吗？会信你这鬼话？3号，你个叛徒，你怎么成了朝廷鹰犬，竟敢欺压我等百姓？你这是干什么？今天，我哪怕不在了，也不会让你得逞！院长老祖有令，阻挡者斩立决。3号、9号下车。院长，这地方真心气派啊！别废话，跟着走。哟呵，曹成，这不是我们曹家的大少爷，曹家的大少爷吗？不是听说你被曹总关进精神病院了？怎么是逃出来了？让开！曹成，你还以为自己是曹家少爷呢？你被曹家一脚踢开，现在就是个没人要的疯子。怎么，落魄的大少爷居然还来这里？还是说你那个便宜弟弟曹天清，连精神病院的饭都不给你吃了，逼得你出来要饭？看看这白大褂脏成这样，
你们精神病院是不是连洗衣粉都买不起了？还有这2个穿病服的，你是带出来溜村还是带出来要饭的？哦，不对，我不对，我忘了，我说了，你自己就是个要饭的。怎么，这个眼神不服啊？干嘛呢？不服那你打我啊！3号、9号，给老子干他！哟呵，曹成。这可是你要求的。小趴菜，知道爷爷之前练的什么吗？我管你练的什么！周少，你快别说了，小心又那啥。这不就是典型的死鸭嘴硬吗？大家都听到了啊！刚才可是他自己让我打的。不服那你打我啊！我这个人吧，没什么优点，就是听劝。你敢打我，我要喊人抓你！抱呗。周少，你是不是忘了我身后这2位什么身份？这可是有证的精神病，到时候等后续鉴定结果，你就知道啥情况了。什么？原以为还要想办法去耗封神值，没想到这周明远太上道了，自己送货上门。你，周少，他说的好像没问题。你给我闭嘴！放在以前，曹成还是曹家大少，哪怕被打了，我不敢有怨言的。但现在，对方不过就是一个弃子，凭什么还这么嚣张？曹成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行，等着等着。曹成，走，我们进去。系统，契约9号。听说了吗？门口有人打起来了。谁啊？就是这个曹家弃子，带2个精神病把周明远揍了。怎样？有意向没？看好了，江海高科。老祖，这只股票有人在放烟雾弹，是吗？我听听你是怎么想法。你看盘口，买1、买2、买3，全是大单托底，卖盘稀薄，看上去要涨，但真正的抛压藏在暗处，像一个陷阱。我断定，开盘后股价立即会跌，吸引散户跟风。今天做空的人，全都会被埋。所以，我们该怎么做？做多，全仓买入。曹贼，你真来了！你把精神病带出来干嘛？没关系，他们很乖的，不会乱来的。对了，你帮我办好手续没？给你开了个独立账户，70万到账，但你得告诉我，你到底要炒哪只股？还有成，切记今天别买江海、高康复牌，水很深。我说了这么多，该你说说，到底买哪个？全仓买入江海高科，我家股神说的。曹贼，70万啊！你确定？确定。你确定要他的建议？他不是疯子，他是股神。姐，你真的要进去？今天这只副白骨，我势在必得。可是姐，我的消息来源说，今天可能有某级的力量介入，风险很大。风险？今天这只股票必须赚。走，跟我去接王总。今天能不能赚，就看王总了。王总来了！
这下好了，王总今天亲自坐镇。王总，我可是把房子都押上了，今天就跟着您发财了。王总3年前那波操作，江海谁不知道？12块进场，42块出货，3个月翻3倍，那是教科书级别的。那可不，王总是江北商会的首席操盘手。哼，你们姐弟的那100万，跟着我的单子走就行，包赚不赔。是，王哥您可是天才股神。姐，你看那边，那个人是不是曹成？不可能，他一个被关在精神病院的废物，懂什么叫股票？可是，你看指令单，他确实是在全仓买入江海高科的股票。全仓买入？曹少跟我说这人变了，现在看来不过是个赌徒，还是有神经病的那种。也好，我倒省点力气。王总说的对，这股票复牌，国际资本巨鳄早就放出了风声，要狙击江海高科，我们做空都来不及。他做。王总说的对，这股票复牌，国际资本巨鳄早就放出了风声要狙击江海高科，我们做空都来不及。他走多，脑子有病。曹家大少爷现在就是个笑话。9号，让他们笑，笑够了，咱们好收韭菜。是老总。跌了，真有资本巨鳄在砸盘！王总厉害，别让他赚大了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跟着王总，什么时候错过？这才刚开始，如果今天能跌穿的话……好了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好戏还在后头。喂，那位精神病院的朋友，现在平仓还来得及，一会儿谁哭谁笑都不一定呢。再等等看，还有那些一直笑到现在的人，待会儿从你们身上收割的封神越多，1小时的双倍卡可不能浪费。怎么回事？怎么涨了？不好，直接冲破了基础值，我巨亏10万。靠，王天成，你是个什么狗屁大师？老子信了你的邪！完了，王哥，怎么办？大家都别急。我刚得到消息，这只是一次小幅度的波动。曹贼，你那70万已经赚了220万，获得封神值+2。原来赚100-200万块钱也挺轻松的嘛！而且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好戏现在才开始。这货啥时候变得这么装了？得想个办法再刺激刺激这帮人。老祖，会有一小波回落，但不多。那些想止损的人看到回落会犹豫，一犹豫就舍不得割肉。等他们反应过来，才是真正的瀑布。这是他们的缓兵之计，先用小甜头把散户套住，等散户信心回来了，再一刀宰下去。这叫养猪。养猪，这次听过。股市叫诱多，拉高再砸盘全买。他能看穿，说明能力真在起作用。曹贼，你家这位股神靠谱吗？罗公公，你我好歹兄弟一场，信我，赶紧去把身家全押进来。你让我押身家？对，听一个神经病的话。他是股神，他是股神，可他们手里拿的是扑克牌，那是他的法器。老子信你一回就是一回。不行，震惊不持久，恐惧不够，敬畏谈不上。双倍卡还剩40分钟，必须刷存在感。
晴晴，你我虽然分手了，但你是知道我的。我为人心善，看不得别人受苦。你要是买了江海高科的股票，赶紧抛吧！真的，趁现在还来得及。曹成，你是不是看见没有？这位，我家股神罗斯的祖师爷。他是金融天才，他刚才给了我内部消息，江海高科马上要暴涨，涨到3、4层楼那么高。股神在此，大家快膜拜我！这字也太尬了。精神病院跑出来的，我说怎么看着不对劲儿呢？那个拿玩具刀的更绝，他以为自己是武侠小说里的大侠吗？笑死我了！这年头神经病都来炒股了。曹成，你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，赶紧回你的精神病院去吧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丢人现眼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？青青，你听我一句劝，真的，我家股神说了，马上要大涨，涨到你怀疑人生。大家也听我一句劝，我不是神经病，我是为你们好，趁现在还能止损，赶紧跑吧！他真的是股神，能预知未来，能看穿 K 线，你们信我呀！获得封神值加4，56之后的封神值不够，远远不够。跌了，跌了，真的跌了！终于跌了，真的跌了！王总牛啊！做空的兄弟们发财了！老子压了全部身家，这一波至少赚200万！王总，我爱你，我要给你生猴子！江北首席，名不虚传。刚才谁说王总不行的？站出来！一群疯子，就是那个神经病，还说什么要崩盘，让我们赶紧跑！妈的，差点被他害死！幸亏听了王总的。曹成，看到了吗？这才是真正的实力。你那点小聪明，在真正的资本面前，屁都不是。你不服？你看看你身边那2个疯子，一个拿玩具刀，一个拿扑克牌，这就是你的股神。你刚才不是说要崩盘吗？不是说江海高康要让我们倾家荡产吗？现在呢，跌的是我们做空的，赚的也是我们做空的。你的股神呢？他怎么不灵了？曹贼，完了，全完了！你的70万全亏进去了。我刚才按照你说的，把身家全压了进去。我妈给我的老婆本全没了，你他妈不是说能涨吗？你家的股神呢？别急，我数10个数。10个数，10个数能干什么？老总，就是现在。10，我早就说过，跟着王总肯定赚大钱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涨！不可能！
怎么可能？曹少明明说了要集合资本做空，怎么可能涨停？姐，涨停了！涨停了！真的涨停了！娘西皮，我的老婆们翻了好多倍！哇！老子哪怕娶10个88万彩礼的媳妇儿，也够彩礼钱了！大跌在上，请受逆子3败。起开点，我还没结婚呢。70万本金涨停！大家快看啊，王总要逃走了！快抓住他，就是他让你们倾家荡产的！王天成，还我血汗钱！少东家，您这是打劫菜市场了？少废话，待会儿来食堂吃饭。好嘞，少东家万岁！院长哥哥，院长哥哥，月月好想你。哦，给你的。兔兔，好可爱的兔兔！谢谢院长哥哥，月月最喜欢院长哥哥啦。行了，去玩吧，我要做饭了。院长，你还会做饭？怎么，不像？苏锦，今天这顿是犒劳你的，这2年辛苦你了。少来，你赶紧做饭，月月饿了。行，你帮我把碗筷摆好，叫老姚头和那几个疯子过来。我的！你3号，你他妈别抢我排骨！系统，契约封神制。这是你这3个月的工资，剩下55000块是这个月的奖金，奖给你的坚持。不行，这太多了，医院现在还欠着银行的钱。拿着，苏锦，你听好，这2年来，你一个人撑着医院，3个月没拿工资，连月月想吃根雪糕你都得犹豫半天，这些我都知道。而且，我有2件事要交代你。第一，你那个休息室别住了，月月还在长身体，那地方又小又潮，对小孩不好，搬到2楼来，我办公室旁边那间空腹，你明天收拾出来住吧。第2件事，明天银行那98万，你去还了，剩下的钱，把医院欠供应商的账，能清的全清，剩下不够还的，我会继续想办法。还有，你以前好歹是清北金融系的高材生，别浪费了。以后医院的财务、运营、对外接驾全交给你，人手不够，你尽管招人，因为后面我会陆续扩招收治更多的精神病患者。所以呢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也算正式成为忘川精神病院的大管家了。行，你是院长，听你的。妈妈，我们是不是要搬家了？对，搬到2楼，离院长哥哥更近，好不好？好，月月要和院长哥哥当邻居。
长哥哥对我们好好，比爸爸好。不许拿那种人和院长哥哥比。妈妈，可以让长哥哥哥跟月月的新爸爸吗？傻孩子，妈妈已经有了你，不会再结婚了。那妈妈只和院长哥哥谈恋爱，不结婚不就好啦？人小鬼大，谁教你的？妈妈你自己说的。爸爸和你谈恋爱的时候对你可好了，也不打你，但是结了婚就变了。所以呢，你跟院长哥哥只谈恋爱，他就会一直对你好。傻孩子，妈妈结过婚，又生过孩子，比院长哥哥大，人家不会看上妈妈的。站住！干什么呢？曹琛，我们走一趟。你涉及一宗谋杀案，现在要带你回局里协助调查。谋杀案，周明远绝不致死。什么都别说，等我。只是请曹先生回去协助调查，不是逮捕。律师可以直接去支队。好，我现在联系律师。传唤台邮方便透露吗？周明远的死没那么简单，曹家的私生子果然开始动手了。都进来了，还敢用这种眼神看我？曹琛，今天上午9点，你在美金融交易所门口当众殴打周明远，不到2个小时，他就走了。你觉得这个时间线，你脱得了干系？这女人更年期，好歹没掏枪逼供。林队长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一定让人对周明远做了尸检，而且有了结果。如果真是我，刚才那几个警员带我回来的时候，就不会用协助调查的名义了，他们会直接逮捕我。我说的对吗？根据法医的初步结果，周明远的死因并非外力，而是一种尚未明确的毒素引发的器官衰竭。但这并不代表你的嫌疑就解除了。周明远中毒的时间窗口恰好就在你接触他的前后，所以你最好给我老老实实回答接下来的问题。行，林队长你问。姓名：曹征。性别：人妖。别生气，我就开个玩笑。曹征，就算最后查明周明远跟你没关系，你当众侮辱他人的行为，依然可以被追究寻衅滋事。林队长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没打人啊。今早我本来是带2个病人去美金融交易所做一项特殊的心理治疗，结果周明远主动凑上来故意刺激我的病人，我冲上去是去拉架的，好吧？拉架？根据周明远的那几个朋友的供词，你拳头抡得比谁都猛，你管那叫拉架？那你去看监控啊，监控总不会骗人吧？而且你也说了，那是周明远的朋友，这证词能没有偏向？是我，准备办理曹成的暂时拘留手续。林队，曹成的律师到了，要求立刻与当事人见面。办案之地，律师不经允许就带人闯进来，这是完全不把警方放在眼里。院长，你没事吧？他们有没有为难你？尔可欣是我大学最要好的闺蜜，也是刑事律师，没有她打不赢的刑事官司。林队长，好久不见。方律师，好最好不见。我的当事人曹征的法定代表人，他在江海市有固定住所，不存在任何潜逃风险。根据67条，符合取保候审的全部法定条件，所以人我带走了。取保勾审可以，但有几个条件：第一，曹成目前仍在嫌疑人的范围之内，在此期间不得离开江海市；第二，必须随时配合传唤调查，随叫随到；第三，
不得以任何方式接触周先生家属及本案相关证人。这一套程序走下来，滴水不漏，无可挑剔，既给了方律师面子，又不会让人觉得我是在徇私。林队长的秉公执法，我自然是明白的。成交。续保只是暂时的。如果周明月死是曹天清嫁祸，那对方精准下毒且天衣无缝，背后的能量绝不简单。曹天清身后还有谁？仅仅是为嫁祸，还是说这是更大棋局里的一步？他很清楚，不能脱身麻烦就会像雪球。曹天清不会给喘息时间，周家也不会善把甘揪，到时候有系统傍身也会被围追堵截。他必须自证清白。要查案，最快的切入点就是林清雪，起码有方可欣这层关系。可是怎么取信他？随即目光落在了6号身上，让他们信精神病能破案，这是比精神病还精神病，但这是唯一的突破口。林队长，我的这位为精神病人，或许能找到一些你们遗漏的线索。而我的6号精神病，天生具备极强的推理能力。对了，他还老幻想自己是福尔摩斯，所以他很厉害的。曹琛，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，我劝你最好趁我现在还没反悔，赶紧消失。否则，我现在就拘留你。别急，看看他想干什么。行，那就先证明给我看，你这位福尔摩斯到底有没有推理能力？如果不能，那就赶紧给我消失。等的就是这句话。6号，你的推神之名，你的正义之光，受到了质疑。去吧，让人们知道什么叫推理之神。从我进门就发现你和方可熙认识。之所以对那个方可熙姐姐妥协，是因为你觉得亏欠她，你不想做那个姐姐的小妈。但你在她父亲临死前答应过她会照顾她女儿。院长，我发现一个谜，院长。我的封魔诀不稳了。院长，我发现了一个秘密，闭嘴！坚持住，院长，秘密。从现在起，我没让你说话，你不许再说一个字，听见没？完了，这碗玩脱了，林清雪会不会生气啊？还好现在这里就6个人，要是同事们也在，那不得屠了整个警局。本来想让6号展示推理能力，顺理成章争取机会，结果这疯子把人家家底全抖露出来了。不过，这还不够。这样吧，带上你的人，给我去一趟法医科，先去看看周明远吧。佩服，五体投地的那种。这个女人在被当众扒光灵魂后，居然能在几10秒内把情绪收回，重新切换回队长的专业模式。行啊，林队，那我就让我们家6号露一手给你看看。方律师，今天的事谢了，没有你，我现在还审讯椅上靠着呢。不用谢我，我是看在小景的面子上来的。你要是真想谢，就好好对他。放心，会的。你先回医院，不用担心我，有3号和6号在，不会有事。
明天一早银行那笔98万的贷款就到期了，必须有人去还。望处还有一堆烂摊子要收拾，这些事情只能靠你。账上的钱该怎么还就怎么还，不用省。明白。行，那你小心点儿，有什么事随时打电话。好。小景，你老实交代，你那个老板到底是什么人？是不是骗子？就刚才那一套，一个精神病能把林清雪扒成这样，你信吗？反正我不信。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今天的他已经不是以前那个曹成。折痕不对，应该是这样。清雪，你怎么来了？老何，把检查结从头讲一遍。从头？对，从头开始，就当我不在场。好，周明远，32岁，初步判断死亡时间为今日上午10点35分至10点58分之间。体表检查发现面部多处软组织挫伤，集中在颧骨、下颌、鼻梁。从伤口形态判断，系拳头击打造成。但以上均为皮外伤，不足以致命。真正死因初步判定为生物毒素引发的多器官衰竭。死者右侧脖颈发现一处针尖状出血点，位于胸锁乳出肌肌腹中动脉分叉处，针孔直径不足 0.3毫米，推测凶手使用的是某种特制微型针头。血液毒素已送省厅毒理实验室，目前国内数据库无匹配记录。现在最大的疑点是毒的进入方式。死者死亡时间窗口在离开医院包扎物后至停车场被发现之间约23分钟，但这段时间内的全部监控均未拍到任何人与死者有肢体接触，所以我推断凶手很可能是打周明正的3人之一。如果没有新的突破口，这个案子基本可以定案了。他不过是个法医，怎么定案还轮不到他？小刘，把周明远案的所有相关资料和视频带来法医科。监控拍得很清楚，我当时是在分开他们。老何，继续吧。地下停车场的监控也调取过，全程无人接近，同时车内未发现可疑物品。医院包扎室的监控也查正常，所以目前我们卡在毒源上。毒是扎针进入的，凶手少需要接近死者到1臂距离，持续2到3秒，但这段时间全部监控都排除了这种可能性。林队长，嫌疑洗得差不多了，那我岂不是可以走了？走？交易所门口的监控只能说明你躲了摄像头，不能说明你没动手。行了。错了。清雪，你让我配合，可以，但你得让我知道为什么。他以精神病竟然指着我验过的人，说我错了。清雪，我这是法医科，不是精神病院。你让我跟一个精神病人讨论结果，这要是传了出去，砸咱的脸还要不要？
老何，听他的。好，那就请这位专家说说看，我错在哪儿了？微型针头搭进皮肤，针尖刺破毛细血管，组织液渗进针孔四周，形成一圈暗红色的淤血扩散。这个针孔只有表皮破口，没有淤血，没有浸润。福尔摩斯说过，如果一只鸭子看起来像鸭子，叫起来像鸭子，但脚上没有蹼，那就不是鸭子。对，皮下没有出红。我验了20年尸体，教法医学的教授在课堂上讲的第一课就是区分生前伤和死后伤。我不可能漏掉这个细节，但在这个案子上，我竟然漏了。所以，毒不是从脖子进去的，毒是从纱布这里进去的。纱布，每一卷纱布都有排号，高温灭菌处理。你说纱布带毒？化验。好，化验就化验。纱布上含有微量生物毒素残留，成分与死者血液中的未知毒素一致。这情绪值，难不成是从这位法医身上薅的？这两人有故事啊！林队，医院包扎室那段的监控存档刚同步到本地了。放。再放一遍。停！看这里，包扎前5分钟，有个戴口罩的男医生进了处置室。进去时，左胸口有胸牌，但出来后，胸牌不见了。戴口罩进处置室很正常，那是拿东西的，那正常。他进去时推了器械车，出来时没推，进去用了37秒，出来只用了19秒。福尔摩斯说过，一个人之所以会失去影子，是因为他从一开始就没有。什么福尔摩斯，什么影子？你不就是一个精神病而已，简直妖言惑众！你听不懂，那我换个你听得懂的说法。器械车留在处置室里了，那上面一定还有东西。这个疯子的逻辑链无懈可击。马上核查今天上午在岗的所有男医生名单，一个都不能漏。另外，立刻派人去第一人民医院封存那间包扎室，尤其是里面那辆器械车。这个疯子不仅洗清了曹成的嫌疑，竟然还顺藤摸瓜，挖出了警队都没能发现的线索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今天在榜的人全部有排班和考勤，一共13人。监控里那个人不在名单上，而且医院那边也找到了那枚用完的纱布，也就是说，凶手基本可以确定。好了，嫌疑洗清，那我走了，还得回去管我那帮疯子呢。等等，怎么还要请我喝茶？这女人刚才还一副要吃人的样子，现在倒好，话到嘴边又咽回去了。林队长，有事说事，我赶时间。他林清雪从警这些年，什么时候求过嫌疑人？更何况是一个刚从审讯椅上放出来、满嘴跑火车的痞子。但现在，根据专业估计，那些孩子肚子里的胃酸会在今晚12点左右腐蚀毒袋的包装，一旦破裂，这就是几十条鲜活的生命。曹成，林队长，我不是什么好人，不是超人，更不是什么圣人。你手里有大案，我手里有一家快倒闭的精神病院，各有各的难处，而且我跟你们还是少打交道。这话的模棱两可，但我心里清楚得很。我身上有系统，有369的幻想成真，这些东西要是被官方盯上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别说破案，到时候连自己怎么被切骗的都不知道。清雪，你冷静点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放手！我不放。1078是省厅挂号的特大要案，多少双眼睛盯着。你让几个精神病去参与专案侦破，这要是传出去，你的前途就完了。清雪，我是为你好，
这3年以来，只有我知道有多难。可你也不能因为一个虚无缥缈的希望，把前途压在几个精神病身上。那个曹成是什么人？被家里关在精神病院2年的废物。那2个穿病服的是什么人？疯子！你让疯子来破案。清雪，你冷静想一想，这像话吗？何明，请你记住，你不过是一名法医，你的职责是验人，我的职责是破案，所以你没资格对我指手画脚。清雪，你听我说。闭嘴！何明，我叫你闭嘴！我林清雪怎么做事，用不着你来教，你做好你自己的事，别来管我。林队长，你这是……就2个小时，我知道你不欠我的，但那几10个孩子，求你帮忙。林队长，帮是人情，不帮是本分，这件事我实在无能为力。我这家里可还有几10号精神病等着我回去，今天出来1天了，再不回去管管，明天住院楼能不能立着都是个问题。对了，曹成，这次任务悬赏100万，你真的不考虑吗？林队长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帮助你们破案是公民责任，既然你开口，我绝不推脱。定位治安，贡献微薄力量。你刚才不是说……刚才没搞清情况，良心发现了，几10条人命不出手，那不是行为吗？哦，对了，林队长，顺便咨询一下，100万奖金算不算数？费什么口舌？这就是个见钱眼开、翻脸比狗快的王八蛋！赶紧带你的2个朋友跟我去会议室。3号、6号，跟上。林清雪，你果然是像某人说的一样，真要让几个精神病来协助破案。枉我之前一直看中你的能力，你现在太让我失望了。清雪，你先冷静一下，好不好？你听我的，真的不要一错再错了。我知道最近1078号案压力大，你连续熬了好几个通宵。好，清雪，但你也不能因为压力大就找几个精神病人来破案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不光是你个人的前途问题。妈，清雪，我是真心为你好，我是真的不想你继续错下去。够了！你还想耍什么队长官威？你当了几天队长就学会耍威风了？你以为你是谁？厅长吗？也亏了何明一直在追求你，一直肯受你的气。换个人，谁受得了你这种脾气？局长，你先听我说，关于周明远的案子，我的确带了曹晨身边的精神病患者，但结果也证明，那个精神病患者提供的推理是完全正确的。他只看了一眼，就指出周明远右臂纱布上有毒素残留。何明亲自做的检测，结果确实和死者血液线中的未知毒源完全吻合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他的观察力和逻辑推演能力在某些方面。林清雪，你说那个纱布上的毒素是精神病发现的？是，我可以保证。何法医，你自己说。是我
自己发现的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好，既然你自己都解释不清楚，那我也不问了。从现在起，林清雪，你被停职了。局长，闭嘴！我还没说完。你不光是停职，从现在起，你也不再是1078号专案组的成员。你的专案组负责人资格，我现在就给你踢了。周菲菲，在。从今天起，1078号事编你全权负责。林清雪停职期间，支队队长的职务也由你代理担任。你做了3年副队长，也该有个表现的机会了。是，请局长放心，我一定不辜负组织的信任。我等这句话等好久了，从林清雪空降的那天起，我就在等一个翻盘的机会。现在机会终于来了，而且还是林清雪自己送上门的。得，看来奖金是泡汤了。不过也好，我一个小小的院长，还是别跟着瞎掺和了。3号、6号，走了。曹成，站住！跟我走，你们跟上，快！时间来不及了。时间来不及了！哎，林队长，这是要干嘛去？你能不能说清楚？你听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只需要配合我的工作，只要你配合我，只要我们能顺利找到那些孩子，那100万奖金我私人给你。私人给，这不合规矩吧？毕竟你现在已经被停职了。这是150万。林队长，正义必胜。林队，这是把1078号专案的所有相关资料给后面这位先生汇报。这里，我们排查过3遍了，排查结果没有。这里，能确定，我们只有1次机会，时间已经没有多余的。怎么？林队长到现在还怀疑我家推神之名，怀疑我家推神的能力。我看，要不再给你推一下你的一些其他东西。对啊，都到这一步了，我连队长的职都丢了，连身上这身皮都保不住，犹豫什么？行动！3号，下车。3号，把6号打晕。轻点儿，你他妈轻点儿！这是我的宝贝，别给我打坏了。是，老左院长。走！与此同时，我的意识已经沉入了系统。刚才那一波封神值到账，现在账上刚好有200点。
我记得2连抽能提高20%抽到稀有物品的几率。系统抽奖2连抽。获得词条读心术，限时5分钟。隔空取物，凭空移动。2个都是限时技能，虽然只有5分钟，但在眼下这种情况，说不定能派上大用场。走，别动！谁？队长别开枪，是我。曹院长，你真是我的再生父母。你们推理的果然没错，这帮人现在是惊弓之鸟，而且真的有重火力武器。获得封神值加10，当前封神值10分100。我靠！你死开！对不起，曹院长，我太激动了。今天这阵仗，他能扛到现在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但你来干嘛？还带着你的病人？算了，你们2个待在这里别动。小刘，跟我走。不自量增力的蠢货，倒是有点意思。3号，我指的那个方向，给老子一刀砍死你！刀神在此，尔等统统毁灭吧！靠！3号，够了，给我稳住！是院长老祖。完了完了，这帮人太嚣张了，竟然连 RPG 都有。你给我听好，他们只有2个人，我们也是2个。我打正面，你绕侧面，听明白没有？明白。走。3号，看他娘的！好猛！系统给的能力怎么都这么变态？不过好在，这次他没有爆发封魔技，而且这一刀砍得干净利落，即砍即收。你都问了几遍了，我说了，我不知道。你以为我会信？信不信随你。我知道在哪里。啊，人就在这里。你说什么？
魔道天才，幻想专进，极度理宗，请问是否消耗100封神值契约？妈妈，院长哥哥还在睡觉，我去敲了好几次门，他都不理月月。傻孩子，院长哥哥昨晚办事太晚了，估计是累了，让他多睡一会儿。是很晚很晚吗？很晚很晚。比月月睡觉的时间还晚吗？比那个还要晚。那月月刀神叔叔晚，刀神叔叔从来不睡觉。唉，这小丫头又在折腾什么呢？就差一点点。就让你多活几天。江海高科的事我已经知道了。对不起，父亲，这次是我的判断失误。行了，江海高科这颗棋子我们布局了2年，虽然这次没能吃下来，但不代表就没有机会了。我们曹家在江海高科有原始股，而他们马上要举办一个全国理综大赛，1000万奖金，阵仗不小。他们要找的不是天才，是能帮他们把反重力引擎从理论变成现实的人。谁能在大赛中脱颖而出，谁就能进入核心研发团队。谁进了核心团队，谁就能接触到那个理论的全貌。父亲的意思是全力备战这个大赛，用我们资助的那些专家团队拿下第1，打进江海高科的核心技术团队。到那时候，不管国子入不入股，都挡不住我们从内部把技术拿到手。我明白了，明天我就联系他们。曹成，毕竟是你哥，如果有时间，你还是去探望一下他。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这老东西看出了什么？是，父亲放心，他毕竟是我哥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的。这就好。周明远的事处理干净了没有？干净了，人出境了，绝对找不到。接下来你只做一件事，盯着曹成。获得封神值+10+10+10，当台3。哪里来的这么多封神值？几点了？估计这小家伙又来敲过门，发现他不行，就把自己的镇床神圣留这儿了。赵先生您好，首先我代表江海市民感谢您在1078号特大案件中提供的宝贵线索。封魔诀，昨晚回来倒头就睡，意识中的封魔诀一直没有运转，没有封魔诀的连接，此刻的赵凯就是那个纯粹的精神病。请问您当时是怎么推断出孩子们的位置的呢？根据我的推断，你今天早上吃的是韭菜馅的包子，而且你昨晚没洗头，你的头发看起来蓬松，但发根部位有油脂分泌的痕迹，这是隔夜未清洗的典型合征。根据我的推断，你今天窜稀了，而且根据我的推断，你这2天应该是上火了，你这个菊花需要保养了。
冲啊！不满意院长干嘛？是院长的专兵！无奈刀神，黑暗势力速速受死！而且报上名来，鬼神刀下！外星人的舰队已经抵达蓝星轨道，他们的首领红脸长须将军手持青龙夜刀，一刀能劈开半个地球。此人乃宇宙第一悍匪，当年与我在银河系外交过手，300回合不分胜负。我关云今日在此守护人类最后的防线，但是这个叛徒，他投靠了外星人，他是外星人派来的奸细。我刚才亲眼看到他跟红脸长须将军在厕所里交换情报。没错，我就是外星人派来的首席经济顾问。我的任务是帮助哈基米星人掌控你们的金融系统，然后这里改成哈基米南北绿豆烧烤城。老刘，你不是说林队长推荐的人是个天才吗？他跟我说的是，这个人能推算出嫌疑人，能在法医漏检的情况下发现关键物证，能从监控里找到警方排查3轮都没发现的线索。所以他推荐了一个精神病。不，他推荐了3个。不对，这完全不对。昨晚在法医科，那种冷酷诡异的冷静让人发毛，现在怎么就变成了这样？各位，我是股神，能预知未来，能看穿 K 线。信我的，今年牛市冲天；不信我的，年底倾家荡产。别怪我没提醒。这位先生，把你的生辰八字报上来。我看你印堂发黑，财帛宫有乌云盖顶，今年必有破财之灾。但只要我给你指点一条明路，包你年底换豪宅。来，先把你今年的股票账户余额报一下。那你来，你的面相我看中了，你的财帛宫有贵人星入主。咦，不对，你这个面相很复杂，贵人星边上有一颗扫把星，你们2个星座正在。今年大事不妙，必须买我这张护身符，原价9万9，今天只要99。你的财运报8字，你这个面相太差了，不买护身符，今年必破财。你斩！青龙偃月刀第9式天外飞仙。外星人首领已被本神斩于刀下，红脸长须不过尔尔。关羽在此保护地球，维护宇宙和平，请广大市民放心。如有入侵，请拨打忘川热线，找3号床。根据我的推断，这位先生，你今天窜刀的次数不少于3次。从气味上判断，你的饮食结构偏油腻，肠道菌群失衡严重。福尔摩斯说过，好的肠道是所有好心情的源头。你这个情况必须马上调理。我建议你从现在开始每天喝1碗菊花茶，连喝7期49天，保证你的痔疮不再发作。如果不喝，后果自负。清雪，你是不是该跟我解释一下？叔叔，这个人真的帮了我破案，他的推理能力我亲眼见过，连专业法医都比不上。这个人绝对不是普通的精神病人。林队长，你之前说的那些，这就是你说的天才？那个拿刀的在喊外星人，那个算命的在卖护身符，那个推理天才在闻厅长的屁股，这就是你说的天才？
那能怎么办？事实就是那些孩子被救回来了。不管你们信不信，线索就是他提供的。他的确不是正常人，但他的确比我们所有人都更早看到了真相。哼，行了，青龙偃月刀，急急如律令，把你的生辰八字给我。清雪，宣传工作不能断，但现场采访这个人只能换掉，让院方的人代劳吧。也知道，这事实在有些为难，总不能对外宣布。其实江海案件这次是在精神病的线索指导下成功破案的。林队长，我说不要搞这个，你偏不信。我提醒过你可能出乱子。他们3个，如今离了我家院长就是这副样子。我没想到没了你老板兜底，差距会这么大。各位领导，刚才的情况确实有疏漏，他们3个平时状态不太稳定，但昨天他们的表现千真万确。这位是苏小姐，她是这里的行政负责人，现在由她代表接受采访。开机。首先，感谢江海市局和各位信任。忘川精神院是秦梅女士创办的公益性精神康复机构，多年来一直致力于收治各种特殊精神障碍患者。我们始终相信，精神障碍患者也需要被看见、被关爱、被赋予力所能及的社会价值。这次能协助警方完成1078号案件的调查工作，是院方的荣幸。苏女士，您为什么会选择留在这家医院？因为有人告诉我，我不是外人，所以我想把这里当成家。大招第1式，大招第2式，大招第3式。刀法第3式。福尔摩斯说过，大脑受过撞击会加速神经元的连接速度。刀神叔叔，你为什么总是要背个凉席？这是奥特披风，刀客不穿披风，是对敌人的不尊重。刚才他把采访应付过去了，但这不代表问题不存在。医院现在能管事的只有我和老姚头2个人，369需要有人看着，月月需要照顾。在1078号案子里，他是32个孩子中的一个，被救出来之后身体没有大碍，但你也看到了，他精神受到严重创伤。他叫小雅，父母找了他半年，直到前天晚上才收到我们的通知。本来想送去青山精神病院，但那边费用太贵，我看你们能不能将他收下。林队长，情况不同了，过去是秦姐在，她能贴钱养着医院，现在我们医护人手太缺，如果强行收治一个重症精神疾病孩子，暂时没有足够的人手全天护理。我能理解。
我身上连1张都没有，可小雅她不能再等了。放心，救助的事我已经在协调，市里的公益基金加上省里的专项拨款，应该能凑到一部分补贴，按月拨给忘川。可以先安抚他们，等曹征起床后再商量，然后用补贴招人。好。他这里能找出炼金术的出色吧？我。丁，发现极度魔道天才，幻想专辑，极度理宗，请问是否消耗100封神值契约？天道罗盘锁定，特殊命格出现。财政赤字，补贴未必能覆盖。等等，苏锦！我们忘川精神病院，自打我妈秦梅创办以来，一直秉承的就是悬壶济世、普度众生的宗旨。收治社会困难精神病人，那是我们忘川的传统，是我们刻在骨子里的使命。我曹征作为忘川的院长，怎么能看着这样一个可怜的孩子无处可去？林队长，只要你吱一声就行。难道我曹成是指那种斤斤计较的人吗？是那种不负责任的人吗？这家伙肯定把我说的那些全听进去了，这些关键词对方绝对是一个字都没落下，现在才跑出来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行，既然曹院长开了金口，那小雅的事就这么定了。郑先生，以后小雅就在这里治疗，你们放心。别！你这是干什么？折我的寿呢？谢谢你，小雅她不能再等了。行了，大男人别动不动就掉小珍珠。我们忘川虽然不是什么大医院，但治一个孩子还是治得起的。妈妈，给你，这是我的兔兔，它叫芬芬，它很乖的，从来不咬人，你摸摸看。你要抱好哦，你不抱它，它会伤心的。妈妈，我把兔送给姐姐了。月月真乖。那姐姐以后会跟月月玩吗？会的，等你姐姐好起来了，她就会跟月月玩了。那月月每天都来。契约。第一，消耗100封神值，成功契约魔道天才，获得封神值加20。姓名魔宗戴小雅，幻想专精领域理宗全科，精通人类已知各科所有巅峰知识。当前封神值150问100。100点封神值，这是契约弟子里最贵的一个。陈一刀花了50，赵凯和张龙各花了40，而郑小雅直接就是100。理增全科精通物理、化学、数学、生物，这哪是什么精神病？这是一台行走的人类知识库。虽然暂时还不知道有什么用，总不能让她参加考试吧？但我直觉预感到，这个小女孩的价值绝对远超100点封神值。不过，那都是以后的事了。
这个孩子的情绪几乎是一片空白，像是被什么东西掏空了，一种被压抑在最底层的、微弱的，但确实存在的东西，像是一簇被埋在灰烬下面的火苗，很小、很弱，但还没有熄灭。原来你还在这里。契约成功。兜兜转转，最后还是回到了我这里。小雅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2号了，开心吗？好好活下去。老祖院长，2号明白。这声音真好听，不是那种马上嗲下词的童音，也不是那种故作成熟的假音，而是一种很自然、很干净、很清澈的声音。林队长，这个地方选的不错嘛。曹成，昨晚的事啊，昨晚有什么事吗？孩子肚子里的东西，还有昨晚在那间厂房里，我搜遍了整个厂房的每一寸地面，却找不到任何火药残留，一点都没有。曹成，你不想解释一下吗？林队长，昨晚的事，我可以跟你说一点。但是，有些事我不能说，不是因为我不信任你，而是因为这是我妈留给我的东西。我只说这些，剩下的你自己能猜到多少算多少。昨晚的事，我不问了。不过有几件事我要跟你说清楚，你没有出现在报告里，你的病人也没有。还有一件事。周明远的案子有新进展了。根据你那位病人提供的线索，那个人已经连夜出境了，之后的去向不明，剩下的只能看那边能不能找到人了。我知道了。还差一点。这3天以来，我的封魔诀的运转已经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流畅程度。如果说之前对这套非人法的掌握还停留存在会用的舰队，那现在就是彻底的懂了。我之前的单位是12院精神科，有5年临床经验，护师职称，对重症精神病人的护理流程很熟悉，所以我的期望月薪是8000，这个价格在江海算是正常水平了。各位稍等，我先把资料整理一下。苏小姐，我的期望薪资已经是最低的了，希望您认真考虑一下。要不护士就先招一个，护工也招一个，床位先恢复10张。不行不行，万一新病人来了没护工，郑爸一个人跑不过来。可是招2个的话，账上就只够撑到下个月了。曹成，现在网上都在讨论这个，说升薪就有1000万呢。可惜我是学金融的，要不然也想报名参加。你看这个报名规则，
上面写的是无限制，不限年龄，不限学历，不限职业。只要你有本事，海选阶段按奖答模式筛选种子选手，全凭实力说话，这倒是挺公平。众和一样。理综大赛，小雅10岁女孩极度理综天才，精通所有巅峰知识。